A 股从来不是全年公平博弈的市场，它是有季节性的，而农历年之前是其中最残酷也最容易被忽视的一个周期。农历年前不是播种季，是清算季。每到农历年前，市场表面上看起来还在热闹，有题材轮动，有局部强势，有人喊跨年行情，但在资金结构层面，逻辑恰恰相反。机构要结账，年报、排名、收益率、风控指标都要在这一刻定型。大资金要将风险敞口显露，没有人愿意带着不确定性过年。现金的价值在这个阶段高于股票，所以农历年前的 A 股更像是一个结算所，而不是赌场。这个阶段最值钱的资产不是可能上涨的股票，而是已经落袋为安的利润。还会不会再涨是散户视角，我是不是已经赢了才是资金视角。大多数人的痛苦来自一个错误比较，如果我没卖，现在会不会赚更多？这是结果论加后视镜思维，也是 A 股最致命的心理陷阱。真正成熟的资金只问3个问题：一，我是不是在优势区间完成了交易？2，我的风险是否已经转移给了后来者？3，现在我是否拥有重新出手的主动权？只要这3个问题的答案是是，那这笔交易就是完美交易，后面发生什么与你无关。3，锁住资金不动本身就是一种进攻姿态，很多人误以为不交易等于放弃机会，但在 A 股恰恰相反。在高波动、不对称信息、强政策扰动的市场里，本金等于选择权，空仓等于自由，不动等于你拒绝参与对你不利的博弈。尤其在农历年前，你不需要证明自己多聪明，你只需要确保自己不被收割，能在别人情绪最亢奋的时候选择停手，本身就是一种高维度能力。4，农历年前的上涨往往是给谁看的？你要明白一件事，农历年前的上涨很多时候并不是为了让你赚钱，而是为了给年度数据一个好看的收尾，给情绪一个看起来很乐观的假象，给下一轮出货创造更高的心理锚点。这个阶段最危险的不是下跌，而是稳定的时候，让你觉得我如果不参与，就会错过一个时代。真正的收割从来不是暴跌完成的，而是在你犹豫、后悔、重新追进去的那一刻完成的。5，你问锁住资金不动是对还是错？结论很清晰，是对的。